阿兰师傅，今天我们修什么车呀？继续修长城炮吧。好的。油漆已经干了，我们把这些都拿出去吧。好。这2块板是隔音隔热的，把它冲洗一下。车壳已经全部装好了，剩下的就比较简单，大概1个星期就全部可以修好了。说实话，自己修的车虽然修的不是很好，但是真的有点舍不得卖。